嗯，现在介绍一下这个，嗯，它的这个 Ruger 的这一款呢，跟其他有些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啊？首先大家刚才也看到，可能有点你可能注意到了，就是在我释放这个弹槽的时候啊，这个按钮是往下按的啊，是往下按的啊。一般的那个Smith Wesson 的这个是往这个前面推啊，它不是往下面摁，所以这个看你怎么习惯了。如果你第一支手枪、第一支左轮是这个 Ruger 的话，你可能觉得这样比较更容易上手啊。如果是第一支是 Smith Wesson 的话，就可能觉得这个 Ruger 的这个设计有点不一样因为是往下按的这个 Smith Wesson 是往前面推的往前面推。第二个